家好，我今仔要表演的童谣是《肥皂古有机》，请大家欣赏。荡来荡去荡西回，西回景点真够水。咱要上来讲什么？台湾是古老师，东西塔好标志，去年唔都有名气，就伫山顶看石刻。看来看去心欢喜，天后宫真无妙，洛阳桥水水桥，泉州古城山川美，有山有水有西湖，沙洲来去云海西，泉州确实了不起，世界游客来评比，大家知泉州是一个好所在。讲西湖讲海西，讲到肥皂梅花味，梅花味看逍遥，肥皂肥油皮完脏，董子酸冰高一，肥肥汤无就有一，一点下不顾有机，海西庙也买袂对，买到世界的国家，全球国队胜利啦，通通好了都袂差。肥皂的豆子真够甜，但是它是怎么制作出来的？关心文化和制作，怎样从咱来了解？先锄头，接着泥，再泼一包地球心，再来拍泼小心肥，那石头一定最对，八百年下未退，金马阿罗好手艺，好手艺。花月里小红楼，红地沟有蛙有魂各有龙，水耕汤匙小会蛙，爱滴什么有什么，找行心会用水，生活一片面面照，好饮食会上重要，夜起早就香透透，心里世界来关照，绿荫豆子袂催你，东阿南阿肥皂有机古良师，为伊行为真公营。肥皂有机古良师，为伊行为真公营。泉州文化吹吹泥，海西风景大行水，吃了你的心来记，泉用海西文化，有你有我各有伊。我今仔的童谣就讲到这点，谢谢大家。